Hello， 大家好，我是晨晨，他是建哥啊。为了让大家多见见晨晨呢，也是让大家多了解了解电脑 DIY 的新品啊。我们开了一个新品速览栏目啊，就比那种传统的大视频啊更加的轻松整活一些，风格呢更加偏建哥说一些。1个月呢或者2周一更啊，因为是最近临近双十一呢，新品比较多。那10月呢我们会更新2期。也就是说呢，我马上又要和大家见面了。大家要是想经常见到我的话，一定要点个关注呀！看到标题上有新品速览的，一定要点进来看。厂家们要是有想展示的新品的话，也可以联系我们哦。首先啊是超频3啊，咱们这里先聊一点啊八卦呀。超频3，我听说是不是这个变动很大？我看现在这个包装和以前什么东海 XX5这个风格差的好大，反而和九州封神的包装风格啊还有点像啊。陈大这也是小道消息啊，就是说听说啊超频3大概在去年的时候呢，他们的散热器团队就更换了啊，据说有些就是来自啊某个厂家。啊，你看去年他们做的 RZ620啊，是他们团队的第一个作品，所以当时也比较重视，就做了不少的推广。难怪呢。那我想再问点八卦，怎么每次提到这个超频3，个别朋友们会说什么特挑什么的？我也不太懂，你给我讲讲呗。啊，这个啊，就说来话长了。大概3年前左右的时候嘛，当时超频3给媒体送测的有一个产品啊，它和零售的版本啊不太一样，就有些人说这个是特挑的热管，当然其实啊这个的主要问题就是我了解到的小道消息啊，就说可能还是那个供应商给的热管啊它有点问题，就是它样品用的是比较好的，那零售的大货呢就不太行了啊，这超频3属于也被坑了。当然啊这个事情啊超频3它肯定也有就是检查不细致的责任。不过呢，现在超频3它有自己的热管生产线和检测设备了，就是都有标准了，就不用担心了。一方面呢，确实啊，现在的他们的 PM 啊还是在给这件事情在擦屁股；另一方面啊，就是哪个厂家没点黑历史啊？就我觉得只要不是特别的那种原则性的问题，就是人谁无过，过往能改，善莫大焉。好了，建哥一聊八卦你就这么能说，我们还是带大家来看看产品吧。超频3带来一款他们的新机箱蜂鸟3，时隔2年啊，蜂鸟终于产品更新了。再说一八卦，就是有一个品牌啊叫闪灵，其实就是之前超频3弄老蜂鸟机箱的那群人。哎呀，好啦，建哥你不要说八卦了，我还要介绍产品呢。这次我们上手的呢是白色版本，机箱的 I/O 都被安排在了正面，所以放在桌面的这个左右两侧呢都是没有问题的。蜂鸟3内部兼容 ITX 主板 SFX 电源，我们这边塞了一个酷冷的1300瓦 SFX 电源，视频的稍后呢将为大家介绍。机箱最高是支持68毫米的散热器啊，这用的是超频3叫 RC667白色版，是超频3新出的一个散热器。其实它还出了2款不同高度的叫 RC400的散热器，就是我们下一期的新品速览呢会给大家详细的测一下。机箱呢最高是支持340毫米的线程啊，你看我们这边装了一个啊蓝宝石 RX 790 XT 极地版啊，你看这是一个厚度2.5槽的，长度313毫米的啊，其实你看这个对于蜂鸟3还是绰绰有余的。它的这个前置 I/O 呢配了2个5G 的 Type A 和1个10G 的 Type C 接口，而且它支持2个2.5寸的硬盘，3个15毫米厚的风扇啊。不过其实它要是装上硬盘的话，这个显卡的长度呢就会受到限制了。
那蜂鸟3呢，还有一个做工不错的提手。对于 A4 结构的 ITX 机箱来说啊，有一个提手还是很能提升不少便携性的。侧板呢没有使用传统的手拧螺丝，而是安排上了快装卡扣。内部呢就是比较常规的 A4 机箱的布局了。我们实测的时候呢，工作室里面的巨无霸4090虽然直接塞是塞不进去的，但是这个机箱的后置 I/O 板呢是可以拆掉的。在拧下6颗螺丝拆除尾板之后，把显卡固定到尾板上。不是，把尾板固定到显卡上，再将显卡推入，居然装得进去，然后盖上侧板，好吧。3槽后的卡呢，已经是这个蜂鸟3的极限了。这个3槽半的4090侧板还是盖不上了。不过呢，不要误会，我们根据包装箱上的数据计算，机箱体积仅11.97升，这种体积能装3槽后的显卡已经很不错了。我们得到的消息呢，首发价格是349元，送 PCIe 3.0的线材，首发完了线材呢就不送了。大家觉得这个机箱怎么样呢？你会打几分呢？晨晨，你看看这机箱重不重啊？能拎动吗？得2只手一起来。你这需要多锻炼啊！接下来呢是九州风神，作为白宫特挑大厂。不过建哥，这为什么说是九州风神是白宫特挑呀？晨晨啊，因为这个九州风神它被美国商务部给制裁了，上了清单了，理由说是卖货给了俄罗斯相关的军工企业啊。我之前还做过一期视频讲过这个呢。这也可以，这卖散热器也能得到白宫认证了，也是没谁了。九州这次的新品呢还是比较丰富的。首先登场的是这个冰镇 LP360，这个水冷在冷头上做了一个点阵屏幕的设计，所以产品命名啊才用了阵这个字。周围有一圈环形的 ARGB 灯，冷头底部呢是有一圈枪灰色的装饰环，感觉啊这个科技感还是比较十足的。屏幕在九州自己的驱动软件中呢，当然是可以自定义的。有的观众呢可能就会问了，一个点阵屏幕有什么好自定义的？这还真能。驱动软件中除了自定义屏幕上的监控数据，这个是基操了。驱动里还有一个音乐模式，能把音乐的频谱图摆上去，甚至还可以自己手绘想要的图案，这个可玩性还真不错。不过讲个有些丢人的东西就像一般的水冷，就算不去装驱动它冷头的屏幕什么，它会也有个默认的图案在那边。九州这玩意它不装驱动，屏幕就不亮。一开始我还以为是不是我线没有插对什么的，后来去问了九州工作人员才知道要装驱动才能亮，就搞得我好像很业余的样子。这设计问题肯定是产品的设计问题，那用户不会用肯定是厂家设计的问题。回到这个水冷就是冷盘上面它是预装了这个 ARGB 的风扇的，也有预涂硅脂。水冷的外观其实也延续了这个九州一贯的这个设计风格那个就是方正，就是除了像这个扇叶还有水管它这个整个的水冷上面都是这种方形的设计元素，就是连它这个冷头都是一个圆角矩形的。就是你看这个风扇就是哪怕是这个螺丝的孔位，其实也是正方形的。是不是要是风扇呢设计成方形的，九州风神连风扇都会搞个方形的进去我还能真给你掏出来一个这个就是不知道哪一年就是我一个哥们 FUXK 的邢凯，他做的一个这个方形的风扇不过这个一看这个风扇就是这种外观上的风扇了我估计性能就是一般般了。另外冰镇的 LP360它有一个安全方面的独家卖点就是以往的水冷在注热的时候呢，它是不会将水冷去注满的，就是因为为了在水路中保持一点空气，让水冷呢它不会因为内部的压力变化导致爆管，但是一点点的空气能提供的冗余毕竟是有限的，所以呢九州的冰镇 LP360就在冷盘上面这边多加了一个气囊九州风神官方叫它什么 Anti-Link 动态平衡气压冷盘，什么意思呢？
就是在水冷内部压力升高时候呢，这个气囊会受到挤压，就排出空气来，就让内外的压力平衡。就反之呢，当压力降低的时候呢，就会吸入空气，以此来保护这个水冷，防止漏液了。现在水冷的老化呢，也是引起了更多消费者关注了。而九州风神这家企业呢，其实做的产品性能方面会比较保守，不太追求产品极致性能，更愿意降低一些性能换产品的稳定。他们可能反而不太担心自己产品老化的问题，这种在国内市场可能就有点难卷。所以现在九州在海外的销量其实是比国内要多的。参数方面呢，风扇的转速功能达到2150转每分，上下10%。风扇的风压4.32毫米 AQ， 那风量为72.45 CFM。水泵的最高转速呢，则是3400转每分钟，上下10%啊。就其实我们对这个水冷也进行了一个简单测试，就是295瓦的功耗强的话，单烤 1490K IPU。20分钟的话，那后10分钟的 CPU 的风扇温定稳度在94度。那253瓦那个英特尔默认功耗的话，它的温度就比较凉快了，就仅仅是82度了。接下来呢是一款电源，白金统治者 PQ1000P，1000瓦额定功率，80 Plus 白金认证，12年质保，附带压纹线。大家猜猜这个要多少钱呢？这个才700块钱不到。不过一看这东西是以蓝代工的，就这个价格呢就可以理解了毕竟这个价格确实是特别便宜，就大家自己衡量吧。这次九州呢还有一个新品，就是这个 CG580的机箱，我们拿到的是黑色的版本，整体是比较常规的海景房结构。左侧板与前脸为钢化玻璃，前置 I/O 被放置在了顶部，配置了2个5G USB-A 接口，一个耳麦2合1接口，以及开机键和重启键。不过居然没有 C 口。来看内部，主板最大兼容到了 ATX 版型，支持背插，侧面和顶部都支持360冷排。电源仓设计在了底部，尾部最大则是支持一把140的风扇。电源仓靠前的位置可以安装一把120毫米的风扇用于进气，或者安装一块3.5寸的硬盘。机箱玻璃固定还是手拧螺丝。另外九州这次呢也推出一款新的风扇型号为 FT12，转速最高是2150转每分钟，上下10%风量14 CFM， 风压是4.2毫米 AQ 这是一款比较强的性能扇。下面就是新股了，新股呢这次推出了一款电源，以及呢可以和电源联动的水冷。可能就有观众要问这水冷和电源怎么做联动呢？所以水冷和电源到底怎么做联动呢？建哥，这装机我不是太懂，你可别诓我呀！你就把这个电源和水冷一起抱着拍个艺术镜头，这不就联动了吗？好啦，玩笑开完了，我们来看看产品吧。这款电源呢是这次搭配的核心，昆仑九重1300瓦数的电源，外观上看起来就非常的精致。分扇面有铝制的装饰板，搭配了大面积的条状进气开口。这个侧面呢还有一块光栅贴的名牌，展示了自己九重的产品名，代表这颗电源来自昆仑的高端系列。能叫数字电源还是有含金量在里面的。这款电源呢做了一个 USB 接口，将这个接口连接到电脑上，就能实时监控电源的各项数据，包括输入输出电压、输入功率、电源温度、风扇转速等等。不过建哥我刚拿到这个电源的时候还在纳闷，这东西怎么没有风扇启停的切换按键？这种高端的电源不应该吧？哎呀，晨晨这就是要给你长长见识了。就是传统的这个风扇启停它需要物理开关，但是这个新股的，它在配套软件里面呢是可以自定义这个电源的风扇曲线的，它都能拿风扇曲线了有没有这一个实体的按钮，其实也就无所谓了。这么一说好像还挺有道理的。
那昆仑的9重 KE1300P 数字电源呢，除了上面的能力啊，它还有更多数字方面的新特性啊，比如说 DSP MCU 的双芯智脑架构，那通过 DSP 模块与 MCU 模块的协同运作，就能够电源进行非常精准的控制。比如说 CPU 与显卡所需要的正12伏的电压，那 KE1300P 就能够做到0.4%以下的电压偏离，就输出能力啊，非常的稳定。另外呢 ，KE1300P 还能搭载了 DAPFC 数字有源 PFC 技术的。传统电源的 PFC 呢，工作的电压一般只有370伏一段，或者说370伏到380伏两段千瓦啊。但是呢 ，KE1300P 能够做到320伏到415伏的无级调压啊，实力很强大。并且由于说它这个监控这个电源啊，需要占用了主板的一个 USB 2.0的接口，而现在主板其实大部分呢，它只有2组的 USB 2.0啊，它就比较的局促呢啊，所以说这个，电源里在包装里面还附赠了一个 USB 1/2的这个线材啊，这样一定程度上就能缓解这个 USB 2.0的线材不足的问题啊。另外呢，由于在110伏对网环境下呢，10安的母座的这个电器的功率啊，它是不能超过1000瓦的啊，所以说 KE1300P 它用的是16安的接口啊。不过呢，新谷在包装中它是给了一个10安转16安的转化插头，就让230伏环境的用户呢也能开箱直用啊。就像是 ROG 的话，它就没给这玩意儿。建哥，你讲这么多我也听不太懂，反正就是说这个电源很厉害，是不是啊？你可以这样理解啊。其实我也能理解新谷啊，他们希望在高端产品上呢能做出一些差异化的东西。就是目前啊，这种能监控数据的电源啊，确实也算是一个不小的创新了。当然，新谷作为机电散厂家，除了电源本体呢，还可以和一些水冷散热器做一些联动。比如这款昆仑山海 MU360水冷，在系统内下载驱动后，是能够在冷头上这个2.4寸屏幕显示电源的各种参数的。这就是水冷和电源联动的功能，也算是独一家了吧。就是这个水冷啊，在开箱的时候呢，其实它是预装了风扇了，但是没有预图归之。我们拿到这款是白色配色的，就新谷啊，它很贴心的，其实把这个水冷的所有的连接的线材都做成了白色的啊，甚至说这根 USB 的连接线材还做了编织套，是很细致的。扇叶呢，它是不带 RGB 灯效的，在扇光上面有一些灯条的装饰，就冷头的屏幕就被2条拉丝金属环抱在了中间。屏幕尺寸是2.4寸，分辨率为常见的320×240，要是要能做得大一些就更好了。其实这块的屏幕也是能通过新谷的配套软件进行自定义啊，除了像显示电源的参数之外呢，还能额外显示一些 PC 的性能数据。上传图片、动图和视频都是支持的，可玩性还是不低的。散热方面呢，它的风扇转速最高为2200转每分钟，上下10%，最大风压2.6毫米水柱，最大的风量55.91 CFM， 那水泵的最高转速则是有3000转每分钟，上下10%。性能方面呢，14900KF 在295瓦功耗强单烤 FPU 20分钟的测试中啊 ，CPU 温度稳定在96度，253瓦的测试则是稳定在了84度。接下来呢是来自金和田的一个电源，白金盘的 A+ 850瓦啊，顾名思义呢，这个电源啊达到了850瓦的额定输出功率，也通过了80 Plus 的金牌认证。采用的是主动式的 PFC 加 LC 加同步整流加 TC/DC 的方案，搭配全日系的电容啊。我们手里的这个白色版呢，它也是跟随友商的脚步，就不仅把这个电源的这些本体的这些连接座呢，以及线材连接端子啊，甚至说是像这个220伏的市电线也都做成了白色。这个线材啊，当然是压纹线啊，这个线比较细啊，装机的时候呢也很好去弯折。而4拼的供电线呢，也是附带了可以自己安装的这个理线书。这个显卡的供电线它这个也是弯头的，而且呢，它从12伏的 High Power 升级到了12伏的2×6。流畅来说呢，是可以更好的防止线材烧毁的情况的发生。当然，说实话，这玩意其实也没有必要去太担心啊。我们装机是从来没有遇到过，价格呢也是比较实惠的，850瓦版本是在500元出头，性价比不错。官方呢对于这款产品可以说是信心十足，
就不仅在产品页面把各项测试的成绩全都展现出来了，而且还给了10年质保的承诺。有个比较有意思的细节，金和田白金牌一家850给了一个彩印的小册子，里面是知名的电源博主极客魔方 FCP Power Up 的数据。我估计其实大部分人呢，他们可能也看不懂这里面的这些东西，反正就是让人觉得这个电源的参数还是挺不错的。另外讲一个小八卦，真的，就极电魔方的微博叫大魔王 FCP 你以为里面应该是一个电源博主，但是他发的更多的都是一些漂亮小姐姐居多。他当时做这个雷神电源屏的时候他就找了一个挺有名的 cos 就是抱的这个电源拍写真，当时还挺火的。建哥，你有姐姐看擦边视频，我现在就要去找嫂子告状说回正经的就是根据 B 站 UP 主一王的评测，那各项性能呢还是表现的比较优秀的最大的电压偏移方面呢比较亮眼，哪怕是超载成绩也不错。文波的抑制表现也很优秀，超载时呢正12伏的文波也只有25毫伏左右呢，其他的电压文波都是更低。虽然有一些不影响使用的小缺点，比如说5伏待机的上电延迟偏高，这些在这个价位的性价比呢还是比较高的。而且在售后方面，金和田也对 A 加系列给出了2点承诺：一是官方店购买的产品出现消叫异响能无理由换新，并且补偿用户100元的拆装机费；二呢是电源品质问题导致的硬件损坏会进行全价赔偿。其实你说产品完全不出问题这个是不可能的，就更多时候呢表明一个态度，就是产品有问题了，厂家都会管，让消费者放心，而不是像有的厂家他就赖账甩锅给别的配件。接下来这个品牌就是追风者了。那之前他们的 T302代差不多就是最便宜的 Aztec 8代泵水泵了，而且后来他们好多水暖就停产了。包括上半年，其实我也开车消耗了一波他们的库存的海运 Focus 1000瓦同方案的 AMP 1000瓦的电源，价格应该是69元。我以为他们都放弃水冷了结果追风者就带来一款新的360水冷 Glacier One 360M25G2。这名字也够难记的，可是我想看看价格我都找不到。这个我也想吐槽，就是直译应该叫冰川袜360，结果你得在京东上面去搜黑旋风360水冷才能出来这玩意，499元的价格倒不贵，5年质保，3年换新。建哥，我看有白色款的，这也叫黑旋风这也太违和了。算了，我们后面还是喊黑旋风360吧。追风者这次在黑旋风360上换上了他们新款的 M25 积木风扇，扇叶呢支持 RGB 光效，在包装里也给了螺丝孔盖板，这样呢就可以把螺丝隐藏起来。我们之前的节目里有出现过追风者的 D30风扇，那款风扇呢也用上了跟这次黑旋风360同款的盖板设计，还是比较美观的。可惜的是，水冷风扇并没有预装在冷排上，需要用户自行安装。黑旋风360这款水冷最大特点还是它的冷头上带了一个60毫米的风扇，配合冷头的导风罩呢，可以给主板和内存提供气流，以此来增强主板供电和内存的散热。大家都知道，一些功耗比较高的 CPU 它买来的时候呢，它主板供电的 MOS 的温度还是挺高的，有些主板甚至会加一个小风扇。我印象中比较早的是 ROG 的 Z390E Gaming， 它是配了 MOS 散热风扇的。不过这个用户应该基本都没有在意。不信你这些用了这个主板的用户，你去翻翻主板盒子里面是不是还有个小风扇没装？而 DDR5 内存因为一般自带了一个供电模块，也是比较热的，那搭配这款水冷就能给 MOS 供电和内存辅助去散一些热。其实之前也有些品牌是做过类似的设计的，不过很多都是装饰用的。追风者做了一个这个风道的导流罩就可以精准把风灌到 MOS 和内存里。当然，这个冷头风扇也是有 RGB 灯效的，风扇中心还有一套无线镜的设计，外观看起来非常深邃。搭配冷头这个网状上盖，哪怕没有配备屏幕，外观属性也不低。不过不喜欢的话，也可以自己关掉或者直接不插RGB 线。那参数方面呢，这款产品的风扇的风量最高是72.72 CFM， 风压2.51毫米水柱。那风扇的转速最高的是在2000转每分钟上10%，水泵转速在3100转每分钟上10%。
另外呢，中远这次也单独发售了这个新款的M25风扇正液和反液以及 G400A 的机箱。那具体的开箱，请关注一下我们下一期的新品速览。3周呢，1490K 295瓦单烤 IPU 测试 ，CPU 的最终温度稳定在96度，253瓦华则是稳定在82度。追风者那边特别问，有没有感觉这个水冷的设计和机箱很搭呢？大家可以自行发表一下意见。接下来呢是老牌厂商恩捷的一款水冷海妖精英版2024 ARGB。老观众呢可能知道恩捷推出这个水冷已经有一段时间了，今年他们给这个产品做了一次更新，这次更新还是不少的，我们一个一个来看。首先呢，就是这个冷头的屏幕变得更大了，屏幕周围也加上了 RGB 的灯效。那第二呢，就是水泵了。那之前恩捷就用的是阿斯泰克的7代泵属于又贵，性能又差。那这次呢，恩捷官方说是它是换了新一代的涡轮泵具体是 QIT。大概查了一下，主要是做服务器那块的比较多。那性能我们简单测一下，1490KF 20伏的 IPU 烤机，那295瓦高温下的 CPU 的温度稳定在92度，253瓦的话就仅有82度了。其实对比其他产品呢，肯定是有提升的。不过价格方面呢，北美那边都要300-400美金了，国内估计要2000多块钱，不知道多少用户能够接受呢？那海妖精英版2024改动的第3个方面就是这个风扇了。其实开箱的时候就说这个水冷虽然没有预装风扇，但是这次的风扇采用了比较少见的3合1的设计。你看它安装也只需要4个螺丝，非常方便。不过建哥这样只拧这4个螺丝，中间风扇感觉还有个缝儿，有点漏风你看这么看，这边好像确实的。那它这个风扇的侧边呢，其实附带了一条 RGB 的这个装饰的这个条带，就整个风扇就显得不是那么的朴素的。装好风扇之后呢，你细看顺就会发现，这个冷头上面的线材都消失了，而取而代之的，它是这个冷排这边，有一个这个接口，就是所有的这个线材的接口都通过这个接口印出来了这也算是第4个升级点嘛。其实我不太喜欢，就之前的很多水冷，就包括恩捷的前代产品，它这个冷头上面这一块，它会拖根线的设计，就是这根线虽然看着还是又粗又硬的样子但是也算是做出了些小的改变吧。海妖2024精英版的屏幕的大小变得更大了，冲击力呢自然就更强。官方的驱动里有一些预设模式，我比较喜欢的是这个钟表模式，圆形屏幕摆上一个钟表主题上去就非常的合适。参数方面呢，风扇的风压能够达到75.12 CFM， 那风压都有3.3毫米水柱，那整体的设计思路还是很不错的，就是装机需要整体的线材也更集中了，更方便理线。不过具体的这样产品效果上还是有提升空间的比如说这些位置要是能换一下就好了，就是因为目前这个位置的在海景房机箱还是当中呢，你不管是水管前置还是后置，这个线材都是一览无余的，很影响观感。其次呢，为了将冷头的供电线藏在冷排上同时遮挡线材呢，这个水管它使用的是这种比较松弛的这种编织线虽然目的达到了，但是外观效果看起来还是不太好看，就希望恩捷后续能够改进吧。最后呢，是我们的老朋友酷冷之段，他们带来这款1300瓦的 SFX 电源 V1300 SFX 白金。这次我们拿到是白色的版本，包装的各种线材当然这些东西都是白色的不过它还是没有把这些线材的接头做成白色的。这个12伏 High Power 的线材，它虽然有编织网的包裹，但其他的线材还是常规的扁平化设计。而且它有个槽点，就是这个电源它虽然是这个 SFX 的规格，但它实际上你看这边的接口它是凸出来的，所以说它真实尺寸是109×125×63.5毫米，它比一般的 SX 它这个就凸出来了一点。但这个其实对于一个1300瓦的白电源尺寸来说还是非常小巧的，而且依然是要比 SFL 的电源要
来的小一点的。酷冷 V1300 SFX 采用的设计方案是主动式 PFC 加全桥 LC 谐振加同步整流加 DC-DC 结构。根据超能网的测试数据，电源整体的性能表现呢是比较优秀的水平，完全满足 ATX 3.1的电源设计规范。而且目前来说啊，就是1300瓦的 SFX 啊，可能也就仅此一家。对于想在小机箱里面去塞40、90等旗舰下用户来说呢，也算是一个比较值得考虑的选项了。而且我感觉啊，其实 ITX 用户为啥要用1300的电源呢？其实单卡4090，1000瓦怎么也都够用了。但是酷冷的出，那就出了嘛。那今天节目到这里，不知道你对我们开箱的这些电脑 DIY 的新品有哪些印象深刻的产品呢？欢迎留言弹幕与我们交流。有观众别忘了点个小铃铛和点个赞，因为我们是全职 YouTuber，你们的赞非常重要，一定要点个赞哦。如果想了解更多电脑资讯的话，关注微信公众号潮玩客 CLK。如果想购买电脑的话，可以来淘店铺潮玩国的数码或者淘宝商品潮玩客。这是潮玩客，我是建哥，我是晨晨，我们下次见，拜拜。